间会大败局里，但是你没有说过我不会再有续集，那一句都对我来说都无语 ，baby。有一次让我难过，真的不是我的故意，想把你藏我包里，被你摆弄，那算是我的报应。我有点不讲道理，对你从来使用暴力，见不到你我会着急，我们拥有相同。